大家好，我是山村师叔，这是我们前两天泡上的田螺，刚刚又宰了一只鸡，我们今天做个田螺鸡翅。泡好的田螺再给它清洗。田螺已经泡了几天了，还吐干净了，给它清洗掉，表面再给它刷洗一遍。放清洗，再次清洗，把田螺的屁股给它剪一下，放清水，最后给它清洗一遍。现在把鸡切开，剁成小块，我们今天只要鸡翅、鸡腿，鸡身留着改天煲汤。切点大葱，再切点泡椒、泡姜，锅烧热，下入田螺，把水分炒干。田螺烫好了，给它捞出来。锅中倒油，放上点鸡油，慢慢的把它的油给它炸下来，油炸干给它捞出来。泡姜、泡椒、大葱、泡香，放点大葱进去。现在把鸡块倒进去，慢慢把鸡块的水分炒干。水分炒干，倒入两瓶啤酒，啤酒烧开，把田螺倒进去，再来点生抽，火加上，慢慢把田螺冻入味，激动烂货。已经冻了一会了，加点老抽调色，加盐、糖、胡椒粉调味，加麻花，大火收汁。炒了点花椒油，收锅喽。最后来点咸菜，酒倒上来，尝尝我的这大田螺。好，嗯，出来了，出来了。嗯，田螺炖鸡肉啊，就是，这好吃。这肉好吃啊，筋道的很，太好吃。蘸点糖汁。这家伙你看大的，这只是月神汤。哦，就是的。嗯，鸡肉都全炖在田螺里面了，好吃的很。看这都炖两个香。
这个东西是越吃越香哦。嗯，是。来干瘪了。好。现在把酒都完掉了。嗯，这家人的自助就是香哦。嗯，来干一杯。好。这田螺是越吃越香，再来一个。今天这田螺这又是一个好下酒菜啊。嗯，就是的，太方便了。